前总统马英九讲3月底要到中国去访问，嘛是两花分治74年来第一位到中国访问的台湾的前总统。真巧合的是，总统蔡英文嘛是3月底要去访问中美洲的邦交国，会来过境美国，这难免会引发到外界的联想。马英九基金会是来背回讲，因农历过年前就已经来规划。并唔知影蔡总统3月底会来过境美国，这完全都是巧合。此行会到南京、武汉、长沙、重庆。大动作召开说明会，因为前总统马英九确定会伫咧后礼拜3月27到4月7去中国做交流。12港行程嘛公开，3月27到南京了后会拜见中山陵，参访国父孙中山先生隐过大所在。3月29会参访南京大屠杀纪念馆。3月30会去辛亥革命武昌起义纪念馆。今两天和武汉大学的学生座谈。4月74到重庆参访中央政治学校的旧地址。那马前总统认为，他这一次他是到中国大陆祭祖，同时也带学生交流。敢会见到对华政治高层，敢会谈论到9日共识话题。马英九办公室强调，这是单纯拜祖先和青年学员的交流行程，希望把政治性降到上低。不过台湾过去唔冇落尽关手去到中国前例，加上两岸官方和咧交流，马英九的出访，和大家拢在咧讨论。中国各台办嘛随发新闻稿讲真欢迎，嘛有外界质疑，敢会真做对华统战根本。我们很不希望刚才他们不断的讲的是客随主便，反而凸显的事情是，这正是中共在后面从他的统战的脚本、统战的剧本来做的筛选。那为什么是选到马英九前总统？蔡英文总统在去年10月10号，还有今年元旦的文告里面都特别提到，后疫情时代要进行健康有序的交流。蔡政府或者民进党不要抹黑，不要抹红。强调会行这抓是呼吁蔡总统两岸恢复交流正常，不过时机点就这尔拄好。蔡总统3月底出访，偏偏和马英九去中国时间踏做伙。这个是在农历年之前就开始在规划了。我想我们根本不知道蔡总统有到美国的行程，这完全是巧合哈。马英九4月清明节以拜祖先的理由去中国，无安排和习近平见面，避免影响到2024大选。所以来政治效应拢成做各界关注焦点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